前面教所有的朋友发球的动作，那现在我觉得更重要的是接发球的部分。当你接发的好，会给对手很大的一些威胁，同时呢会给你的第二拍第三拍造成很大的进攻的机会。那现在我们来玩点好玩的，我身上现在有四个单金男子单打非常优秀运动员的接发球的姿势，我能够学出来。那首先我先学盖德的，每当他接发球的时候，他手都举得特别高，80%的是在威胁对手。李宗伟的手会稍微举得高一点，就是李宗伟的。第三个是陶飞，因为他的技术比较好，所以他不太在接发球的时候会把点抢得特别的积极，这个是陶飞的。最后面肯定是比较重要的一个人，可能是林丹的，他的接发球其实也没有太大的一些变化，可能就会比较正常一点，可能这就是林丹的吧。喜欢谁去学习他们就可以了。接发球呢，通常来讲应该有两种，一种是接发短球。那接发短球的时候，就是在最快的时间里把球呢通过在前半场打到你自己想要打到对方的区域去。如果接发后场的话呢，应该说是最快的移动，然后呢把这个球尽快的移动到你的右眼上方，然后在最高点上击球。要求光盘请用国际快递到英国，谢谢。使命必达，联邦快递，使命必达。